招你惹你了？我招你惹你了？信球！哎呦，马总，我看见我的脚不让我跑，你说这个货啊，多孬损！你嚣张的很呢，你马总，我是不是给你脸了？我是不是给你脸了？我是不？哎呀，你看，你看，哎呀，你给我松开！哎呦，马总，过分了啊！你不能说跟其他狗狗打架抢东西受气了都过来找大黑撒气呀、啊？大黑是你的受气包吗？啊？我是受气筒吗？咋的啊？你每次不顺心不如意了都得来找我撒撒火呀、啊？我怎么那么点背啊？我招你我惹你了哇？马桶，你是感觉我好欺负是不是？袜子给我咬破了，家里还有袜子没有了？你看都已经好几个洞了，马桶，你给我留点脸面吧。我出去都是穿着大窟窿小眼镜的袜子，你知道别人都怎么看我啊？马桶啊，知道的以为我在家被你咬了，不知道的我以为在家挨天天挨媳妇打的啊。马桶袜子，马桶你个骗子。哎呀，这个脑粉货把袜子给我掉包了。哎呀，这个心情火呀，你给我滚，袜子呢？换给我。我的袜子呢？叼走了，你也不要，你给我呀？你穿吗？你也穿不了，你要它干啥？给我袜子，袜子嘞！心求火，你看，马总，你穿不穿？你不穿，你要它干啥？你不穿，你要它干啥？我真服气了吗？别打扰我啊，我要把我的袜子穿上。马桶这家伙太不是个东西了，欺软怕硬啊。他觉得大黑的脾气好啊，大黑对他太好了，他就来欺负大黑啊，你知道不啊？哎，你看又来了，我还没穿上呢，马桶我就穿了一半，你又来了，你咋这个熊样子呢？马桶给点脸行不行啊？你这个家伙，你是给脸不要脸的，你别敬酒不吃吃罚酒啊！我收拾你啊！断了，破了，滚！你看他咬的，你看他咬的，哎呀妈呀！妈的！哎呦！妈呀！响了呀！又响了呀！咔嚓！响了几声，这袜子已经破了呀！松开，不要咬了，马桶！马桶，哎，你大爷，马桶，我是不是给你脸了？我是，你大爷，我破了已经。马桶啊，我好端端的袜子，我他妈招你惹你了呀？啊，我看看，我去，哎呦妈呀，你看这大窟窿小眼镜的，这还能要吗？马桶啊，你大爷的，我要收拾你，我踹死你我。哎呀，你看看，又废了一双袜子，你咋这么败家呢？你咋这么败家呢？你啊，滚吧，不要了，心情坏呀，气死我了。